继续，我们带您关注，在十八大后，中共宣布了第一波的人事变动。原本的入常热门人选李元朝不再担任中央组织部部长，但很有可能会出任要职，成为副主席。而周永康则不再担任政法委书记，改由公安部长孟建柱兼任。这也再次证实了政法委被削权的事实。而一向支持薄熙来的周永康，日后是否会被追究，各界都在观察。10月19号，中国官方新华社报道，原陕西省委书记赵跃季出任中组部长，而公安局长孟建柱则取代周永康兼任政法委书记。掌管政法委的一把手不再由中共权力核心政治局常委成员担任，也确认了政法委遭到降格。中国问题专家张天亮表示，在过去的10年中，中共政法委掌握了非常多的资源，权力也特别大，是破坏中国大陆法治建设的一个最主要机构。他在薄熙来整个这个案件中，他是力挺薄熙来的。那胡温的话也是要处理薄熙来的。那么同时呢，这关于周永康的丑闻也非常非常多，在网上。他在下去以后呢，是不是中共会处理他？这个我觉得是比较关注的一件事。东南大学法学教授张赞宁先生认为，即使政法委的权力被削弱，但是由公安部长兼任政法委书记，就使得检察院和法院很难监督公安部的工作。公安部长兼任政法委书记，这是很不妥的。这个在任何国家，这个司法都是独立的，公安部长的权力应当是受到检察院、法院的监督的。中共十八大刚结束不久，北京改革派学者就罕见地召开了一个大型讨论会，包括中共元老李锐和法学泰斗江平都出席发言。李锐认为，将政法委赶出政治局常委还不够，应该废除政法委。新唐人记者易如、兰竹采访报道。